天是快要亮了。在下温客星，岂不闻金盖如故，白首如新。我和你这位周叔嘛，很有点一见如故的意思。若君是有非礼，则请留小辈。但度无所苦，我自迎接你。一入红尘，便生因果。世事如棋，每个自以为机关算尽的皇帝，都以为自己是那执棋之手，人人都以为自己是皇权，殊不知都是那只小蝉的蝉。山河不足重，重逢你知己。你是想陪我去杀人吗？还是陪我去放火？地狱不空，誓不成佛。有光的地方就有暗，最凶最厉的人往往披着人皮，隐藏在茫茫人海中。一个官充自己，一个暴露，越来越有趣。来论功吗？